买好奶了吗？最近买好了。年年好，整。乐他刮满季啊！刮好了，上哈。你说咱去上好奶弄啥来不着？买鞋。给老买鞋，还买啥呀？热狗，你是刚好吃的。给姨姨家那个小妹妹去买小吃嘞，叫她做的小吃，找不着？它是个小汽车。不是小汽车，推的，它可以给上糖。对呀、你坐好嘎准，我带着你去，还有姥姥啊。好，坐好啊。都下来吧，买小羊肠的地方到了。走吧，进去吧，就搁这里边，这里就这里。走吧，你看这里啥车都有。王子熙，你小时候的小车也都搁这儿买的？啊？咱家有个针袋的吗？哎，搁这一样的，和色不一样，也就针袋。要不就要个大的吧。哎，便宜点，便宜点。这俩小车。弄个绳绑住，要不拿绳绑一下吧，省得再倒了。买了一车东西，车没电了，叫车后推着吧。咱们推着那俩，推着你干啥了，好不好？你别试了，你坐上吧。我推着，一会儿我妈妈啥时候使上了，啥时候再叫你试，再叫你推。啊，坐好吧你。你自己能推动啊？你还真棒啊！就是推动了，沉不沉？不沉。咱俩推吧，咱俩一块推还是快的，是不是？好棒啊你！